谢哥，你是那个骗子的，你还说？你能打着我，让你打呀？正好那骗子耍了我，我拿你出出气。我，来呀，啊，行。 让你打你还真打呀？是不是傻呀？傻子配骗子，真是天生一对儿。我说了，我今天还想出来，是不是？我说了，我饶不了你，听不听见？啊！我让你嘴臭，啊！看你嘴臭还是垃圾桶臭，出来！ 听好了，魏彤是我女朋友，听见没有？臭死你！我告诉你，你迟早被魏彤玩死，我是被他骗的。